好，我是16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铝窗。其实老屋改造啊，很大一个工程是铝窗的部分，因为我们是全部就是包含玄关、后阳台、房间全部都换。那当初就是因为妈妈觉得真的太吵了，原本旧的窗户真的很糟，就是很薄，然后都会透风，也会透声音，所以真的没办法，一定得换。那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些美感，还有一些大家在选铝窗的时候要注意的事情。我今天请到全合铝门窗，就是帮我安装的师傅，就是我们家所有的窗户都是他安装的。大家好，可以叫我小许，他是许先生，然后大家就叫他小许就好了。是。我们家的窗户啊，其实做完之后，因为我们有2层，这一层是玄关的，然后里面是客厅的。我们真的关上窗户很安静哦，大家可以听听看。现在刚好有车，差蛮多的吧？差很多。大家如果有看过我跟 DK 经理拍的那一集啊，应该会学蛮多的。一个就是胶条的部分嘛，除了胶条以外，还有主风块，它的用意是说，因为我们的轨道都会跑风，风会跑进来，所以才没有办法达到它的气密效果。千万不要小看这导块啊，这导块其实是很重要的。很多人其实家里装了新窗户之后，他们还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作用。因为各家厂牌它长形状不一样，那其实它主要的用意是说，我们窗户在开关的时候，这个轨道关起来，必须要利用这个导块去扣紧它，让风不会从上面轨道跑进来。这自然声音就不会穿透过去。对，没错，风不会进来，它就不会穿透。其实窗户啊，隔音的问题还有一个很重要，就是玻璃。玻璃的厚薄度其实会差很多嘛。其实差蛮多的，因为像单层8迷你玻璃跟5+5胶合玻璃差很多。这边很值得跟大家分享，因为我原本外窗就是想要做5+5胶合玻璃，想说噪音很多嘛，给它隔到底，就做到最好。那你当初其实是建议我说做8迷就可以了。对，因为其实我们这边有2层窗，2层的8迷你玻璃，其实它隔音效果就已经足够了。因为我们是有玄关的窗户跟客厅的窗户，等于说我是做8迷加8迷，是对。但是我这边做5+5，其实就没必要，其实效果是差不多的。没错。我之后会做一个声音的测试给大家听，就是那个听觉上真的差非常多。我们刚刚看的玄关窗户是8迷的玻璃，但是妈妈这边呢，我们是用5+5的胶合玻璃。对，因为什么是5+5？5+5胶合玻璃就是2片玻璃呢，中间有一层隔音胶膜，那它也是有分厚度，0.38跟0.762种。等于说有2片玻璃，里面还要再夹东西。对。那里面夹的这个东西厚薄度有差别吗？隔音效果会有差一些。如果一般你没有指定的话，通常就是夹1层嘛。其实要看各家厂商不一定，对，但是我们家是一定是用2层的。好，就是这个大家你要学起来。如果说你有很 care 这个的话，你就跟厂商讲说，你们家是1层还是2层？但如果你想要隔音效果更好，你就是厚度的部分要加厚一点。我们刚刚看的玄关是气密窗，但是妈妈这边是隔音窗。那我们有办法自己看说这个是胶合玻璃还是8迷的玻璃吗？强化胶合玻璃，它双层玻璃，它会有2个 logo， 比较容易去分辨的。对，因为玻璃在出厂的时候只要是强化玻璃，它就有一个 logo 在。这边也学一下哦，是强化，一般不一定会出强化。普通玻璃就不会有 logo。我们刚刚有看到气密窗嘛，但妈妈房间这是隔音窗。是。如果你想要隔音比较好一点，你比如说每一扇窗都要做隔音，也可以，你就跟厂商指定说我要隔音，但价格会比较贵。价格会比较高一些些。
贵很多吗？其实主要也是要看尺寸。尺寸来算去估算的，我觉得也要看需求啦，因为像妈妈这边只有单窗户，你真的不做隔音窗的话，真的会很吵。关。我之前介绍过 DK 的铝门窗啊，门跟铝窗都是。那记得要安装，不是找 DK， 要找经销商。蛮多老屋啊，就是不是像我们这样全部都换窗户。如果你们单单只是想要换1扇或2扇，它也有方法嘛？因为大部分很多人不想要动到泥作，他想说啊，敲墙打壁很麻烦。有没有什么方式是可以解决的？因为我们目前现在是全部都动，所以这都全部用泥做的。那如果说一般我们住家不想动到泥做的话，外框四周围是可以不用拆的，直接用套空的方式，每拆窗的施作方式去，就是干式，你就不用敲墙打壁。它也是有优缺点啊，优点就是说施工比较快，那缺点就是说窗户会稍微小一点。因为你要包起来，所以你可以理解了。分享一下，因为刚刚师傅有特别跟我说，他们是用这种焊接的工法，就是让它固定，然后到时候因为现在都还有缝隙嘛，泥作会再填补那个水泥。那还是有一些人他是用这种木头或砖块去垫，就让它固定。可是这样会有个问题，对不对？如果他没有把那个木头拿出来，就直接把水泥孔在里面，那这样会怎么样？这样子的话，就很有可能说木块的地方它会吸水，那吸水久了之后，它这个2个角的地方就会出现有渗水问题。但它不会就是轮体吗？就是久了之后。会啊，木块它久了，它吸水吸久了，它就会开始腐烂嘛，对，所以也要看你的窗。如果今天它是在最外面，然后真的会打水进来的话，就不太适合这样。对，没错，就是提供给大家参考啦。因为用焊接的话是比较稳固，而且不会有这个问题。这一扇呢是4合1通风门，妈妈当时看到的时候非常喜欢。它本来的门啊是不能锁的，大家有看到老屋前面就知道。那我们现在换了之后呢，它可以锁，然后可以自己这样推拉，通风有没有？然后爸爸超喜欢玩这个的。像这种内场百叶的话，好处是说它可以控制透光度、采光。那另外就是说它这个是真空，所以不用去担心说它百叶不好清洁。它其实基本上就你不用管它，对，这个也是好处。我记得我之前问过的铝窗啊，其实都蛮传统的。他们估价啊，其实就是写一张单子，对，就是那种小黄单，有没有？对。但是我当初其实会找小许做，就是因为他会画图。我当初的这个前后阳台，然后他有帮我画一个3D 图，就是让我知道说，哦，你的窗户之后会长什么样子。我觉得这点蛮重要的。通常我们屋主就是会很难想象到说未来的样子。那你们每个案件都会画吗？基本上都会画。那如果真的像那种比较可能只有1扇窗或者很小的，比较小的就还好，像平窗的话就其实蛮浅显易懂的。那如果像地形或是环境比较可能比较不一样，不规则或是不规则状，对，这种就是一定要画图出来，让客人确认说我们这比例 O 不 OK， 或是位置啊等等，怎么去分配，了解。因为其实还蛮多需要确认的地方，像是你有一些有天窗，然后有一些可能是采光罩，对之类的，对。那或者是像我们啊，玻璃有透玻，然后有雾玻，像我们这个就是喷砂玻璃。是，我觉得这边啊，妈妈做了之后，她就看不到那个外面那个杂物了，因为外面其实真的没什么好看的。后阳台其实大家都长得差不多，就没有什么景色啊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个，因为我们是最后装潢全部都完了，细清也结束之后，我们才装这个纱窗。
这个蛮重要的，因为有一些人先装了之后啊，然后在施工的时候那个粉尘一大堆，有吧？有些人就是很多，然后就很难清。所以我们最后装是对的，就跟你们分享一下。如果你们要装潢的话，可以记得。今天谢谢小许来到我们的频道，然后跟大家分享这些窗户的一些知识。如果大家想要安装，就是要找经销商，不是找 DK 哦。DK 是制造跟生产，对，那是他们的品牌。但是窗户的话，可以找他安装。找你安装有优惠吧？有，就是大家可以量好尺寸，那还有。如果现场照片的话，传给我们，我帮你们估价。对，因为啊，大部分他们都是要现场丈量之后才会报价给你。但如果你已经有尺寸或照片，你就传来给小许，他就会帮你估了。